啊，我那天不小心 我那天呢，事情是这个样子的，我没有讲述一件发生在深山中的一座神社，某一只狐狸在晚上10:20，那天是5月30号，5月30号是个星期一，这天，一只狐狸正在一如往常的去厕所洗澡。一不小心按下了一个最常使用的洗发精的位置的那一罐洗发精的盖子，然后呢，非常快速的洗完了自己的全身的毛，然后出去的时候呢，又突然想回去拿东西啊，才发现哇，那个闪亮亮的瓶子啊，突然拿起来看，哇，没想到是自己家里的狗狗用的洗毛巾。对，然后这不用长那样那看起来超像那种珐琅那种高级的那种洗发精。我想说，因为我的那个虎皮啊用的那个一气干米刚好用完了嘛，然后我想说虎妈把那个罐子拿去丢掉，然后结果他就在那边。当时也知道，以正常的方式来讲，他应该要在那里替换一瓶新的，而不是把狗狗洗毛巾放在那边嘛。然后呢，我就非常顺的啊，而且超香的。我想说，哇，要不要跟妈咪讲说，哇，这最近的那个洗毛巾就是特别香就是怎么讲，特别香，然后结果呢，就给用错了，上面有一只狗狗的图案，大家可以去参考一下我的推特，没错，我有把那个照片放在推特下面，大家可以去看一下，那瓶看起来就是人类。狐狸都可以用的，洗发精、洗毛巾，好吗？讲的好像自己不是全科，怎样？